好的，这就上一集广州陈家祠跟永庆坊景点后，这集我们要介绍广州其他必去的景点给大家，最后会介绍一家便宜好吃不来可惜的港点店。哦，星期一到星期五点就五折啦，超便宜的哎！不多说，那我们直接开始咯。我们现在到了沙面岛，这边是一个岛。这边听说是当初他们英法联军，然后就是有一块地被强行租出去，然后所以现在这边上面看到的房子都是比较有英国风的、法国风的、欧陆风格。对，欧陆风格。我眼前的这个是当时的美国领事馆，在它的旁边这栋白色的是日本领事馆。然后这个岛很酷哦，它不是原本是岛哦，是英法叫那个当时的清军，就说你帮我挖一条，挖那个护城河，那所以旁边那条小河就是挖出来的。沙面岛面积仅0.3平方公里，四面环水，历经百年，曾有10多个国家在沙面设立领事馆。岛上有着150多座欧洲风格建筑，这里是广州最具异国情调的欧洲建筑群，相当值得一来哦。每一栋的颜色都不一样耶，对，都很漂亮。这边每一栋都是百年以上，然后最老的一栋大概有120年。这一栋就是有对国人开放的第一座五星级酒店，眼前的这个。好，我们进去酒店里面看一下，里面有一个什么水？忘情水。就是这间白天鹅宾馆，我们进去看一下。这里也可以直接进来啊，不用门票。所以这边就是庭园造景，然后上面就写一个故乡水。故乡水三个大字旁写着一句别来此处醉银仙，这取自宋词人赵长卿临江仙中的传世佳句。白天鹅饭店里的故乡水也成为回大陆省亲的华侨约聚亲友的第一选择，所以故乡水承载了白天鹅的历史，也更是老广们的集体记忆。还有一个凉亭 VIP 才能进去，要 VIP。 我姓陈没，我可以进去吧？这跟姓陈很贵，这个不成家。还有那边饭店里面竟然有这个，哦，这个糯种，这个不行，这太糯，棉絮太多，这个不可以。送我，我可以。这是什么司马缸破缸？没有破啊，他因为他选错，他选到木桶，因为怎么砸都砸、啊、砸不破。这个才值钱呐、啊，这玉耶！这个不值钱呐、啊，这个才值钱呐、啊。这个是为什么会有蓝色的？那在模拟河流啊！我船头，你船尾。可以可以。哇，那边还有宝塔，这个是慈云塔啦。慈云塔。三天出来，这边就是江边。你说的不是这个，不是挖出来的哦，这个太宽了，那个清政府一定会抗议。不管是哪一个，是另外一边。这里是中山纪念堂。我来看我爸。看你爸，我们现在看到的主建筑物跟山上有一个中山纪念碑，那个都是后面才盖起来的。被谁炸掉呢？他的死对头陈炯明，两个政见不合。政见不合就把他杀了。对，有时候要靠武力来解决一些问题，这么可怕，是没错。走吧。等一下，我们再进去看。说这一栋大楼就是很棒，就是总共只用8根柱子围在外面，里面没有任何柱子，整个厅堂很大。中山纪念堂原为孙中山于1921年任非常大总统时的总统府，但在1922年陈炯明叛变时被炮火夷为平地。多年后，广州人民和海外华侨为纪念孙中山先生所集资兴建纪念馆，于1931年11月建成，整座建筑面积约占3700平方米。然后进去里面要门票哦，10块钱。好了，我们进来里面了。为什么不能看到内部啊？因为这边内部在整修啊。你也说广州前几个月下大雨啊，然后就漏水啊，然后一直下，一直漏，一直下，一直漏，修到现在还没修。原本应该是过年那时候就要修好，这是五月。五月，就雨一直下。展演的部分不能进去，看一下内部的结构，就是这样。它里面都没有柱子哦，
所以地震还很容易垮。是这样吗？我说错话了吗？吓我一跳。在乱讲话，没公平。中山纪念堂，好，这样公开机拍一拍。1926年，由青年建筑师吕印植设计。这个人设计的，很帅。对，你要说差你一点。你怎么差我一点？差你很多点，对不对？哎，对。中山纪念馆这边是现在是变成展览厅，它盖好之后，你们想说我们才会送啊？里面很空，不知道干嘛，所以他们就干脆把它做成一个表演厅来做试用。而最近就是因为漏水，所以就是要重新修缮。然后里面位置很多，3000多个位置，然后大概就像这样子，视线完全没被遮挡，就这样。好了，就是这样，里面看不到，那有兴趣的可以自己过来。我们拿出我们的10块钱贴在那个墙壁上。他们就开始说，嗯，这是谁的？怎么会有这个钱？怎么有孙中山？怎么会有国父？10块钱是？我们10块钱是那个啊，蒋中正，是吗？用钱用到不知道是谁。1块钱才是。1块钱不值钱的是孙中山，你的意思是这样子？100块是孙中山。国父，国父，我们走喽，有空再来。真的啦，你拿5块钱、10块钱、100块，吼，在外面摆个摊，人家干嘛？会转，人家会来看。人家会来干嘛？啊，走出来了，就这样。下一站来到哪里？越秀公园，这边要来看五羊雕像。五羊高架。五羊雕像。就是广州的地标啊，这有故事的。好了，先进去再来讲吧。这边就是越秀公园。眼前越秀公园是广州的大型市民公园，最早由孙中山先生提议创建，占地约为86万平方公尺。好，前面就是五羊雕像。这边有个神话，就是说当初广州闹饥荒，然后有五位仙人，他们骑着五头羊，他们嘴巴里面咬那个什么是稻穗，然后就是把这个稻穗种植在这边，从此就永无饥荒。然后呢，最后仙人走了，然后这五头羊变成石像。石像是后面的一个艺术家，然后用意象的方式去把它揣摩出来，放在越秀公园这里面。所以广州又称为羊城，又叫穗城。越秀公园里面就除了这个之外，其实它里面公园很大，你可以自己过来走一走看一看。然后这里面还可以坐观光车，如果你不想走的话，像电瓶车这样。它的路线就是这边。好，接下来我们来到白云山，来搭个缆车。白云山索道售票处，索道的票价全票上山25块，下山20块，怎么没有来回啊？而且它下山比较便宜，为什么它这样？下山比较便宜。对啊，为什么？不是都应该同价嘛？对啊。大家会为了省那个5块钱，然后就走路下山了。应该是下山就不累，所以大家下山就不坐，然后他就把下山的票价弄便宜。有可能。坐缆车，懒人就是要坐缆车。可以爬山来，我们的时间问题，就因为下雨，当然坐缆车。对呀，他是说从山下到山上走路啊，2个小时就可以到了啦。啊，白云山这边是24小时的哦。突然半夜想到要谈恋爱，就来这边，可能不错。啊，我们就是要搭这种缆车。白云山索道全长约1617米，高差为198米。1986年2月建成通车，单程运行时间约为6分钟左右。多久？6分钟。白云山号称羊城第一秀，因为主峰摩西岭常为白云所掩，所以得名。白云山也是广州著名的风景区，海拔最高382米，这里晚上8点过后才开放一般车辆上山哦。好了，大概6分钟就可以到了，然后上来雾蒙蒙的一片，跟仙境一样。因为长得像白云，然后这边有一个平台叫做白云晚望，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你就是爬上这个阶梯往上走，
就可以看到广州的市区的景色。那因为我们再上去也是整个白蒙蒙都看不到，自己挑好天气来的话应该可以看到不错的景色。那我们就走走看看吧。那个喷水池，我感觉再往前走要走到我家了。你家是什么？我这么有仙气，对不对？仙气就是那个仙，是不是？啊，露露的露啊了，仙。九龙泉。九龙泉相传为龙王太子所化，古时这里没有泉水，秦大安其僧在此隐居，有九童子出现，片刻即见泉涌，以小童为龙所变，故名九龙泉。好啦，这边就是九龙泉。九龙泉呢，这边以前啊，它是有水的，是从那个顶部这样会涌温泉，不是温泉，是冷泉，会真的涌泉水出来。但是后来他们这边挖地铁啊，挖什么，挖就挖断，然后所以现在接的都是自来水。然后上面还有一个广州碑林。对，从那个井口上来的。原本是从前面这个洞。冒出来了，所以我们还是坐缆车下去，因为有团友说坐电瓶车危险，刹车会刹不住，会一路往下冲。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什么？石炭龙吧。这边的意思是说，弟弟头被卡住，然后哥哥爬上去要救他。嗯。可是这在我们看来是什么？一个笑。还可以讲出这么多义不容辞，什么帮忙不帮忙？这在我们找的 Kentucky。好了，好特别。还是哥哥要害他。这个寓意我不懂。好，来带大家绕一下花城广场，前面很热闹，不知道在干嘛。这边就是花城广场。那如果你用空拍机从高空往地下拍的话，下面就有这样一个花瓶。这不是跳广场舞，我想说要来观摩一下。那这边是广东第一高楼，113层楼，这个是103层楼。然后小蛮腰标高600米。小蛮腰啊，就是如果你要上去到最上面的话，是还要在另外买票的。那上去如果是要坐，它有最特别那个圆球，那个是摩天轮，我那个玩一次大概要200多块人民币。有啦，好像还可以蹦极，他们的蹦极到底是高空弹跳？对，在最上面。不想要花那个200多块，直接不要绳子，直接从上面跳下来就可以省下来了。他教的。卖欧北嘎。他教的。卖欧北嘎。好，最后一站我们来到了天字码头，我们要来游船了。现在要坐船。但是他坐船有时间的，那我们预约的时间是晚上6:20，然后大概坐船1个小时多一点点。那我们现在就是先等拿票，然后等一下先附近吃一下，然后等6:20上船。哦，如果说你要吃港点的话，这边有一个很特别的哦，是在船上吃。这边就有一个天字码头游船品茶，可是只有早上而已，最晚到1:30。在这里面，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你要搭船，售票处的。有啦，前面有一些东西吃。2楼月食月点，好像是港点的，我们去看一下。对。两大一小。桌上还有一个茶包，所以是要打开来放进去里面自己泡茶。好啦，这就是在我们搭船的天字码头往前大概150公尺的地方有一间，这一间叫什么？如果有兴趣自己过来，点点心思太仓店2楼，这吃下来这个最好吃。这个叫做蒜香蒸排骨，对，它就是有加蒜的，所以它咬下去有很香的那个蒜的味道，可是又不会觉得很呛辣，因为它已经都在，这个很香，好吃。它的酸味也都很好吃啊。这个很 Q， 好吃。对啊，
不错，我觉得今天吃的老好吃。哦，星期一到星期五点心五折啦，今天是星期五、哦，所以我们刚才这样吃下来多少钱？超便宜的哎，65块人民币。原本原价到最后117块啦，然后最后对折就剩50块，我只付了50块人民币。好、哦，平常日可以来吃啊，真的。所以这间点点心吃不错了，真的。但是星巴跟你打折下去什么都不错，哎，都好吃，都好吃。那星巴跟星巴呢？觉得好吃的都不是他画的招牌。我们只吃重口味，非重不爱，越烧越爱。像那个蒜香味，蒜头越多越爱。对。好了，我们再来往前去搭船吧。然后这间不知道是什么，为什么外墙有这么多东西？还有一个假人吊在上面，还有一个人指着上面。哎，欠什么给死啊？供腿啊？供腿啊？啊，站马没无？有啊，总共有一只。哦，啊，我先下班了，我不会帮你准备楼梯哦。你走了，走喽。这间到底是什么、啊？未成年禁止入内，严禁黄赌毒。那应该是夜店吧？夜店呐、啊。哦，开心寄存馆来了就会开心了啦。电影院，那一定是放很刺激的那种。又保险又资管又养，这是怎样？他们的船都很喜欢放很多字。自入性行销。那还有给什么？青豌豆。就是里面有写小吃茶水，小吃茶水，所以就是一个饮料，然后一个小饼干，很不错。所以还可以往三楼上面去。好吃自助餐的那里竟然也有。哇，凭三楼船票 VIP 的能坐里面，这么一个冷，如果下雨天怎么办？然后自备雨伞啊，买票送雨伞啊，所以他搭船就是会绕过去看到小蛮腰。眼前的珠江又名月江，因流经海珠岛而得名，是中国境内第三长河流，按年流量为中国第二大河流，全长达2320公里。一江珠水可读广州上下2000年，珠江夜游也是广州羊城八景之一。搭船游览岸边，华灯璀璨，景色十分迷人。这个是什么？花生油号。它这边的船都奇怪的名字，不是牙膏号，就是花生油号。哦，对，牙膏号、花生油号，我们才不好吃。对，牙齿都绿绿的呢。不要再吃猫食了。那这哪是猫食？它是人的食物哎。嗯。好像假的。哎、欸，妈妈跟，你看。这个又是什么哈？工商银行。所以要办开户头的话，就上这一艘船就对了。这个船的流程开往天子码头。此刻此刻，我们正在一楼为您准备精彩的演出，大家呢可以。移步到一楼观看演出。好了，我们这集先到这边，下一集要带大家游览黄飞鸿的故乡佛山及著名的岭南园林建筑清晖园，还有非常适合带小朋友的顺德娱乐世界给大家。那还没订阅的观众，记得先帮我们按个订阅哦。我们下集见，拜拜。